16。啊，这个位置现在红球的位置应该是非常的舒服了啊。一二三四，刚刚我们看到应该是有六颗红球的位置都非常好。哎，只有这个左边边库这颗稍稍有些难打。70。按说这样的局面不容易出现失误啊。嗯，现在至少这中间的这五颗红球啊，打起来都没有什么难度。我们可以去算一下分数，要不要打到最左边的边库这颗啊？现在是落后了六分。嗯。台面上这好打的五颗，如果都打黑球的话是40。23。也就是说领先34啊，还是必须要打这个。嗯。最后他这边库这颗，那还是有一定的悬念啊。30。嗯，叫篮球。31。对，既然是围绕着黑球也不够，总要解决边库这颗红球。对，没错，没有必要强求黑球了。嗯，轻轻的推进来叫红球左下角的底弹啊，刚刚这个篮球也是叫的角度小了一点啊，几乎是一个直球。还是去叫篮球。7。嗯。篮球只需要用一个低杆，向左边弹下来啊，来叫红球右边的底带。哎。Thinking play. 37。这颗篮球啊，这太不应该了啊！这个我们都把这个。注意力都放到了白球这个较位的这个位置上面了啊，都没有考虑到这个篮球会打不进啊。这是送菜啊。还是应该说这个注意力啊不够集中啊，这个也是可能觉得篮球比较简单啊，更多的想的是控制力量。艾伦现在这杆球没有走到位啊，同样，这个艾伦面对也是要这个两颗红球最左边这颗啊，能够处理得好的话才能有机会。利用低杆，这个避开黑球和粉球呢，弹两库，可以去叫篮球。哎，是，左边篮球左边的中带啊，这球应该说叫的还是非常好。熟悉艾伦的。球迷朋友都知道啊，艾伦的这个准确率是非常高的。嗯。欠缺的现在就是走位，还有一些这个还不够完美啊。嗯。哎，这杆漂亮，好球！这杆力量啊，应该是叫到了一个手摆的位置啊。嗯。最理想的就是这个位置了，距离又合适，而且还刚好有一点点的角度啊。OK。这一点点的角度对于去叫彩球也是非常有帮助。艾伦是想算一下分数。对，应该是可能现场的计分可能这个速度慢了一点啊，嗯、还没有把分数完全这个都加上去。低杆啊，弹一库来去叫篮球，嚯 ，12。这个在带口晃了一下啊，但还是进了。嗯，艾伦选择用低杆来去叫黄球。哦，白球贴库了。这个低杆和旋转应该说是稍用的多了一点啊。要艾伦这个线路去叫球呢，并不会去走两库啊，因为走两库要发力比较大，而且旋转要很强，那么是停不住的。所以只是想弹一库。好球。非常的准啊。嗯，走位不到，用准度来弥补啊。嗯。加杆还是有一定的难度啊，也并不是说十拿九稳的。
这还是由于之前的篮球啊，这个叫黄球叫的不舒服。哎，看一下，哎，绿球有可能跑到袋口啊。嗯。Mark Allen 19。还真是啊，但是好像离库边也有一点，离库近了一点、啊。近了一点。嗯，这个位置虽然离袋口非常近啊，但是因为离边库也非常近。哎，你这个镜头看很清楚啊。虽然没有贴库呢，但是这一点点的角度啊，对于叫球和打进还是有难度的，并不是白给的。哦，啊，这球是打厚了一点，果然是没有打进。主要是这个丁辉这杆球还是加了很强的左边的旋转啊，还是目的还是要去叫这个咖啡球。哦，好球 ，three。嗯，要打两颗，艾伦是打到篮球可以超分，咖啡球啊还是有难度。这实际上也是刚才就已经算好的啊。嗯，不用去解决粉球。还是推进啊，连续这几颗 seven。这个绿球啊，咖啡球，这白球的位置，包括现在篮球啊，白球的位置都是靠边库非常近。都是很要准度的。哦，中带还是打进了。12。这样这个形势对于丁俊晖是非常的不利了。Mark Allen 12 on frame。嗯，丁俊晖认输了。4-0。When I'll be looking to score, have a look at that side because it takes time to go over there. Look at the map. 其实呢，马克艾伦呢在。